Hello，大家好，我是江江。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每一个世代在做交替的时候都会衍生出的课题。我们先说40年代的长辈们呢，他们那个年代呢，因为经济上比较贫苦，所以呢，他们会在工作上面很认真工作。那男性跟女性呢，因为男性在东方人的社会里面是有传宗接代的那个重要角色，所以一般来讲，男性又比女性获得更多的资源，比如说受教育这一块，或者是在工作这个领域上面，都是男性比较吃香的。那在刚刚讲受教育嘛，那受教育的因为不普遍、不普及，所以他们的资源都来自于我爷爷奶奶，就是可能20年代、30年代的那些长辈们给予的口头上教育，但是那个口头上教育就不见得一定是对的，就是如果他应对到现在的社会，他就不一定是是对的事情。比如说女性在40年代的时候，可能被受教育成，你只要会做家事，书不用读太高，你也不用能力太强，你会生孩子就好，你生得出儿子就更让人家看得起你。大概模式大概是这样。那男性呢，你只要认真工作，这样子就可以娶得到老婆。了解，书呢，能读就读，不能读就工作，大概是这样的教育模式。当然也会有例外啦，我是说普遍性。好，那样的年代的人，当一男一女结合了，那他们在那个教育程度上面又不是那么 OK 的时候，他们会照上一代给他们的指示去做好他们自己认为他们分内的事情。比如说男性就会非常认真去打拼，那女性就是把家里照顾好。了解，那可能不见他们是适合的，所以不见得每一个家庭是和乐的。但是上一代就是告诉他们说，嫁鸡随鸡，嫁狗随狗，就是你要认命。就上一代以前是这样的想法，所以上一代的人离婚率是比较少的，所以他们就是认命，然后呢，付出，但是不见他们快乐。好，那衍生出我们这一代什么？因为他们就会认为说，我生孩子了，我已经完成使命了。那在教育上面，他们不知道怎么教育，然后所以呢，他们就是我给你补习，然后关心的是你考几分，然后你考几名，了解吗？那隐隐约约，其实这个世代，就是我们现在这个世代呢，就是重男轻女的现象还是有。但有慢慢比较淡化，但是还是存在啊。因为东方人就觉得男性要传宗接代嘛，如果生不出女生，其实还是到现在，我还是有朋友是会被夫家可能有一点点用比较不是那么 OK 的眼光去看待，还是有，但是比例真的就比较少了，跟我爸妈那个年代比起来的话，就少很多。但出现一个什么现象呢？因为他们只在乎自己孩子会不会输给人家，我给你补习考了几分，考了几名，读了什么学校，可是他们没有关心孩子是不是快乐。了解，然后年纪到了就开始催婚，差不多咯，可以结婚咯。所以这中间过程没有教导孩子什么是爱，所以导致我们这个世代的人呢，比较不懂得爱，比较爱自己。只是爱自己的另外一个说法就是自私，你知道吗？这是我们这一个世代比较普遍性的问题。好，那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呢？因为我们这一代这样子的问题，导致现在离婚率很高。那离婚率高，又衍生出什么样的问题呢？就会衍生出很多的单亲孩子，这个问题就来咯。很多的单亲孩子在面临家庭的破碎。你知道这些单亲孩子会比一般正常孩子心里面有多出更多倍的不安全感，
可是有些可能是隐藏的，那有些可能是比较幸运，他可能爷爷奶奶是比较疼爱他们、照顾他们，用爱来呵护的时候，他可能不会有那么多不安全感，但是一定会有，在成长的路程一定会有，所以那是下一个世代的问题。所以我们现在来检讨一下，我们现在这个世代为什么会这么高的离婚率，就是因为上一代没有告诉现在这个世代的男生，你应该要负起什么责任，然后你应该为家庭做什么付出，又或者是上一代并不了解家庭到底要营造出什么样的气氛，所以我们这一代很多人也不懂得什么叫做要组成一个家庭必须要有什么样的条件。那当他们自己都不知道的时候，所以组成的家庭就开始乱七八糟。比如说可能有谁想控制谁，谁想控制谁的经济，或者是回到家要干嘛，那个就是有点像军事化的那种感觉，然后家里没有温暖，没有倾听，没有诉说，因为诉说又不能说出真心话等等，那也没有尊重，了解？没有尊重，这一连串的就是家庭的不了解家庭组成的元素跟条件，应该你自己拥有了哪些，又能够做到哪些。当自己都不了解的时候，然后就去结婚了，然后才发现啊，原来婚姻这么不好玩，那么不快乐，我不要了，我不快乐，所以很轻易的又放弃了这一段关系，然后导致出这么多的单亲孩子。好，再来就是上一代的人因为重男轻女，导致很多妈宝，然后很多事情，很多男生会在这个时代会以为娶了个老婆就是要像妈妈一样这样照顾我，懂吗？就是很多观念就是不是那么正确。那看现在我们受教育这么普及，女性的那个自我意识也提升了。你看，如果当一个妈宝娶到一个有意识提升的女性，你觉得会幸福吗？不会啊，对不对？那就是会争吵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这个世代的离婚率高，其实也是上一代衍生出来的问题。我们不要去怪上一代，我们就管好我们自己就好了。所以我们这一代的我们，应该要学习到，你要明白什么是爱。家和万事兴有听过吧？家如果和乐了，剩下没有什么是难得倒的，了解吗？所以你先让你自己了解什么是爱，爱的感觉是什么，然后你让你自己明白之后，并以身作则的做到，然后让下一代的人、下一代的孩子去看到，然后并学习我们，减少他们内心很多的不安全感，了解吗？爱，不管是对谁，我们今天讲家庭嘛，那我们以家庭来讲，跟老婆，如果老公在外面上班很辛苦，现在的老婆也要上班很辛苦，那我们要怎么样在两个都上班很辛苦的情况之下，去达到中间的平衡，然后去，还有现在上班的时间有些都被嘎得乱七八糟，两个就是公跟婆上班时间能不能互相尊重，能不能迎合对方的脚步。比如说可能今天我有一个学生，他是白天必须要很早起来工作，但是他中午就下班了，那老公是不是可以服务这个老婆，帮忙接送孩子，了解吗？就是现在就是我们这个世代的人必须要先了解什么是爱，然后呢，或者是说一个家庭，刚刚讲了不是谁控制谁，现在很多控制狂，因为他们以为控制一切会得到幸福，错，所有幸福都建立在良好的关系上。所以呢，很多人就是因为不明白，以为控制了老公的经济，然后我就能控制老公的心，错了。当这个家没有温暖的时候，他根本忙了一整天，已经在外面被上司骂的那个跟猪头一样了，他怎么可能又会想要回来没有温暖的家庭呢？对吧，女生？然后再来就是有些女生可能在外面已经是上司了，她忘了她回到家她必须要当一个老婆，
然后一样用上司的口气跟老公说话，这样也是不对的，了解吗？所以请这个世代的我们看影片的，我们这个世代的我们先了解什么是爱，爱给身旁的感觉是什么，了解之后，麻烦导正自己，从自己开始做起，不要轻易的就因为长辈的指使，然后就还不了解自己能够做到什么，就去结婚了，然后又觉得结婚不好玩，然后又离婚了，把婚姻当成儿戏。希望你们在还不了解自己的时候，宁可先单身，好吗？先摸清楚什么是爱，你可以做到几分的时候，你可以给对方几分幸福的时候，你再来去谈婚姻。OK， 先从自己做起，先了解爱，然后付诸爱，让我们去影响我们的下一代，不要有那么多的不安全感。OK，I love you，拜拜。